佛手瓜爽脆，雞片滑溜，一個美味簡單嘅家常小炒。500g 雞胸肉，切2毫米薄片。2個佛手瓜，去核，切薄片。1個紅甜椒，去籽，切絲。大火熱鑊以下3湯匙油，油熱。15g 蒜蓉，1湯匙乾紫蘇葉碎，1湯匙辣豆醬，攪勻煎香30秒，加入薄雞胸肉片500g，煎至兩面轉色，約2分鐘。500g 佛手瓜薄片，150g 紅椒絲，2湯匙米酒，2湯匙蠔油，1湯匙生抽，2茶匙糖，炒勻1分鐘，攪勻2湯匙清水同埋2茶匙生粉，加入去鑊裏邊，再炒勻半分鐘就做好啦。